欢迎收看文祥荒野求生挑战赛。本期资格赛以任务制的形式，在荒野求生大葱兰基地举行。资格赛第2场，第4天，大雨转小雨，7-17度。早上6点，天刚蒙蒙亮，山里已经开始下雨了。这里漏了你补这里，然后这里又漏，然后这里补好以后那里又漏，它每漏下来的点都不一样。人生会遇到很多困难，像我早上起来就遇到困难了，但是你困难你去逃避它是肯定不现实的，就想办法解决嘛。你的庇护所没有通过下雨的测试，到处漏雨，你的庇护所不合格。我们判定你的庇护所不合格，现在还到处在漏雨。如果说在荒野求生中，你这样的庇护所会要了你的命的。这不是危言耸听，在野外遇到这样的大雨天，如果没有一个干燥的容身之所，长时间淋雨，身体失温，并产生寒战、迷茫、心肺功能衰竭等症状，最终造成死亡。3位选手的庇护所都出现了严重的漏雨问题，这项任务他们都失败。另外的4项都是合格的。传离地，你看这个传离地很关键，下雨的时候，你看这地下就一滩水，如果你的船如果是在地上的话，你今天就要睡在水里头，对吧？人在荒野中，任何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都有可能成为求生的阻碍，所以节目组将其细分，以任务制的方式来考验选手。只有完成规定任务的选手，才能获取文祥荒野求生认证的 C 级证书，才能参加荒野 PK 赛，向5万奖金发起冲击。你们来之前一定要想清楚自己是为什么来的，还是就是来玩一下的，还是怎么了？我们劝你们直接退了。可是你们视频里面看的是很简单，我看视频我也很简单，我也跟钢琴干过，我也感觉很简单，知道不？但是你来了你就知道了，一点都不简单。雨越下越大，节节的庇护所已经开始积水了。不要把鞋搞湿了，然后那谁知道那里比这里漏的还严重，拿起来的时候那水就哗一下就倒出来了，现在鞋都湿了，还是穿着了。水位的上涨，随时有可能把灶火熄灭。节节淋着雨，开始挖排水沟，他要不惜一切代价保护好火源，因为只有烤火才能让它维持体温。我感觉好爽啊，浑身都湿透了。任务完不完成那就是次要的，但是队友是绝对不会主动退出的。坚持吧，毕竟我自己也挺喜欢这样的事情，但是一直自己没有去尝试过。虽然我们没有吃苦的能力，但是我们有吃苦的决心啊，知道不？虽然任务失败了，但是3位选手都没有放弃比赛，他们现在亡羊补牢，想尽了各种办法加固庇护所。我感觉这外头的雨还小一点，有点意思。中午12点，雨小了，来自湖南常德的小黑身披麻袋，开始巡山了。小黑在山里的枯木桩上采到了很多平菇，与其一颗一颗的摘，还不如连根扛走。这一趟下来，小黑收获满满。其实你们都以为我们坚持不下去，其实我们一直在坚持，知道不？不要小看我们90后。另一边，来自贵州贵阳的杰杰趁着雨小，赶紧加固自己的庇护所。与此同时，来自广东潮州的飞天野猪开始巡山了，他找到了很多干花菌和蕨菜。现在3位选手还有最后一次机会，他们必须完成钻木取火。不搞了，这个完成不了，知道不？没那么简单。小黑彻底崩溃了。天色暗下来了，雨还在下。资格赛截止还剩最后1天，他们能完成钻木取火，拿下 C 证吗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